女星刘亦菲近日登上了中国版知名时尚杂志封面。由于时尚杂志中九月、十月号的分量十分重要，因此能登上封面的都是极具代表性的人物。刘亦菲也凭借此次登封，成为主流女刊中重要月份登刊次数最多的女星之一，凸显了她的时尚圈的地位。这次她身穿秋冬系列女装，搭配高级珠宝，整体造型高贵又大气。不过，眼尖的网友却发现，刘亦菲脚上穿的鞋子鞋头的位置是金色的，脚趾头形状拼接，算是品牌经典设计，但仍被不少网友吐槽难看。相关话题的阅读量甚至高达9645万。而另一张照片中，她戴着耳朵形状的耳环，甚至比她本人的耳朵还大，猎奇的造型引起热议。虽然有部分网友直呼难以接受，但有不少人认为神仙姐姐穿什么都美啊。Bye.